厨房垃圾桶未密封，没有定期做清洁消毒，导致蟑螂四处爬。光是今年民众陈情并没出没案件就有187件，卫生局加强稽查，并呼吁业者在夏季应更积极落实病媒防治措施。近期呢，就有多起的一个新闻报道说，我们餐饮业者供应的食品有变质发霉以及病媒出没的一个情形。那根据交通部中央气象署的资料显示说，台北市在1到6月的一个平均月均温都已经逐年上升，也较前年也上升了0.72度。那随着夏季气温逐步上升，那其实7月的月均温也都可能会超过30度C。那最常见的病媒，也就是蟑螂呢，在气温到24到32度C 是最活跃的。那台北市政府卫生局呢，也分析同期民众陈情病媒出没的案件也是逐年增加，从111年的41件到今年就是已经有187件。我们经常遇见的一个病媒防治的重点，就是没有定期做垃圾桶的一个密封的处理，所以就常常会看到会有蟑螂出没。所以说呢，不管是厨余桶还是垃圾桶，平常就应该要加盖，而且避免堆积，不让它成为病媒的一个来源。再过来的话，就是说没有定期做一个清洁跟消毒，这个就是我们的储藏柜跟我们的地面没有定期清洁消毒，也常常会看到会有蟑螂的一个情形。所以在厨房跟垃圾的处理区一定要定期的清洁跟消毒，而且要有实施病媒防治的相关的记录，不让它就是病媒有出没的痕迹。另外这个是在我们的一个水槽下方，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就是水槽下方有孔洞，这样子的话呢，也会让我们的病媒从这边出没。所以说呢，在我们的一个出入口门窗还有各式孔洞，就是要有防治病媒侵入的设施，例如是不是有空气帘还是纱窗纱门，然后如果有孔洞的话呢，就应该要加盖，这样子的话才不会让病媒有机可乘。除了落实病媒防治，卫生局呼吁民众夏季保存食品要特别注意温度及时间，摄氏7度到60度是危险温度带，容易使微生物生长繁殖，导致食物变质。在食材保存的部分，常常呢就是在我们的一个冷藏的温度太高，或者冷冻的温度不够低。好，那另外呢就是热藏的温度不足。一般我们在生鲜食材的一个保存方面呢，冷藏应该落在0到7度C 之间，而冷冻应该在-18度C 以下，而热藏的温度应该高于60度C。另外，在食材运送过程，这个是我们在就是冷冻物流车它的温度没有到达到-18度C。那所以说，不管是在冷藏或冷冻的物流车，也跟我们家里的冰箱一样，冷藏要在0到7度C 之间，冷冻要在-18度C 以下。另外呢，也应该要有温度监测器，要确保在整个运输过程当中温度不要偏离。那我们一般的一个餐饮业者可能不会使用到就是冷藏或冷冻的物流车，但是在食材的运送过程当中，也是应该要使用保冰箱或保冰袋的措施，避免食材在太阳底下直射或运送时间太久，那食材温度上升就容易有一个变质的一个情形。另外就是在我们的一个工作场所当中，食品或食材没有妥善的一个覆盖或密封，在我们在料理食品的时候，不管是洗米之后，还是使用了一些面粉、油、盐、糖等，都应该要立即做密封或加盖，而供应的食品也应该要有一些透气防尘的一个措施。民众外食想要吃得安心，可至台北市卫生局食药庄网络地图查询北市餐饮业者历次稽查结果及场所相关资讯，及时掌握餐厅食安情报，作为选择餐饮店家的参考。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